会当看到你的相片。一旁的吴淑珍也早就红了眼眶，拿上袋袋时更是难过痛哭。其他家人包括陈信瑜、陈志忠还有黄瑞静也静静地站在后头。阿扁说这是继他的父亲还有前民进党主席黄信介过世后人生中的第三次大痛，没能好好尽孝道，没能好好照顾家人，实在很愧疚。我是你上该疼的子孙，但是也是上该不孝的子孙，我非常的对不住，我非常的亏欠。舍不得阿扁，吴淑珍赶紧拿出卫生纸给他擦泪。离开时两人更是紧紧相拥长达三分钟，阿扁在耳边说我要走了，吴淑珍却舍不得放开手，因为对他们而言这样的聚会太难得，却也太悲痛了。三立新闻综合报道。好，回到我们现场，我请教是郑胜大哥，这看起来已经不是一个单纯的一个告别式，不是一个单纯的一个追悼会而已，看起来这背后似乎有许许多多的冤情在背后控诉的。这也是陈水扁被收被关了，我记得是应该已经1100，大概今天已经52天还是53天之后呢，他第一次做出这样的控诉，这样的场面我们应该怎么看？夫妻本是同林鸟，八到天明各自飞，同在晚上的森林里面在一起的夫妻，到了天明的时候就各自西东了。其实阿扁的情况比这句话更惨，那就是在光天化日之下爬进灵堂，然后跟他自己的同林鸟阿珍大家拥抱哭泣在一起，但是也只有短短的前后两个小时，这同林鸟夫妻就又各自老燕纷飞了。这一幕就是台湾人的悲伤文化当中最让人感动，连我们这个不是民进党的人士，我们看在眼里，我们内心都感到很悲痛。像这样的一幕，请问执政的马总统，您有休憩相关的这种感受吗？我已经连续6天，今天第7天，我在很多的媒体，我跟你精神喊话，三组总统候选人，只有你这一组还没有对这件事情表达过你内心的想法，其他两组都表示了。我们不晓得你这位香港人到底对台湾人的悲伤文化有没有同理心，你到底你的想法是什么，你难道是一路为了选举要这样强悍糟蹋对手到底吗？这个时刻你躲在哪里？全国的媒体、全国的版面都掌握在您手中，你有什么理由能够不对本案表达意见？因为陈水扁不是一个一般的受刑犯，陈水扁他是一个前任刚刚卸任的总统，被您在执政的这3年多当中关在监狱里头。我这位历史博士，我要告诉您历史上的一个正义感，那就是上苍降灾难在人民的身上，不管是旱灾、蝗灾或者是水灾，皇帝尚且都会下诏来罪己，就是因为寡人无德才会招来这么多的灾难降祸在我同胞的身上。上苍也给你机会，上苍也在您执政的这3年多当中降下了8.8水灾的灾难，
我们看到当这么多的心爱的同胞被土石流淹没离我们而去，我却看到您在台北的结婚喜乐的场合在那地方剪彩，在那地方说一些不搭调的喜气洋洋的话。我这位学历史的人，我专门看热门道，我不追随随波逐流去看热闹。我看这个门道，你这个掌权人，你的心到底摆在哪里？我要挑衅你。我是一个土生土长的台湾省级的人士，我的年龄跟你一般，但是当年我大学毕业高考及格，我分发在台湾省政府担任谢东明主席的新闻秘书，我真的有机会追随在金国先生的身边，看到人家如何推动十大革新、十大建设、十二项建设跟加速农村建设。我们打过那一场艰苦的战争，把台湾从贫穷落后提升到亚洲四小龙的龙头。那个时候你不在身边，你还在美国，你回来之后享受到台湾繁荣富足的生活，你也反对过总统直选，到最后你也享受到总统直选的幸福跟荣华富贵。你今天当上了国家的总统，你面对这样一个全民都会掉泪的这样的一个丧事的场合，你躲在哪里？你躲在哪里？请你跟我们说一句话，让我们了解你的心在想些什么好吗？我要告诉你一句话，最后因为我的时间有限，有叶屠夫家里的对联是这样写的：仗义半从土狗辈，负心都是读书人。那个敢仗义直言替这个社会来讲公道话的人都是那个屠夫之辈，反而那个负心的人都是读书的人。我们不愿意用这句话来指责你，但是你真的很狠心，你真的很硬心肠，请你表白一下，你对本案是否可以表达一点人的恻隐之心？我语尽于此。于此，来，于院怎么样看这个场面？今天我接到很多支持者的电话，那个都是在流眼泪。那么在服务处那里看到的，没有人不哭的。这位是我们的前总统，哦，不管司法怎么样，在世界各国里面，前总统涉案的其实多数都不会因为仇恨政治而有不同的待遇。仇恨政治让我们国家连是到祭典的那一天来，丧礼的那天来都不行吗？仇恨政治一定要让他是要搭着厢型车不能坐高铁吗？仇恨政治是一定要他剧里面只有一个钟头吗？这个一个钟头哦，远低于其他受刑人，这是仇恨政治啊。那我看到那一幕的时候我很难过。我记得我前两天扫街遇到一个阿嬷，她就抱着我然后就会流泪。那么她说爷啊，去把阿伯啊救出来。我们无言以对哦，因为的确有国家的司法，可是面对一个这样的一个丧事的时候，我们国家的司法好险今天没有让他手镣脚铐，对不对？一度还要用手镣脚铐，本来是要全程戒备的，让前总统本来要穿囚服，让前总统爬着进去。天哪，我们国家的政治玩到这么没有人性吗？所以今天的这一幕，他给我们台湾人知道，台湾人只有自己站起来，台湾人没有悲愤的权利或者沮丧，也没有说啊，选举不重要，没有这些权利的。这个是我们这个世代了。如果我们这个世代让这样的仇恨政治继续发展下去的话，我们要把怎么样的台湾交给我们下一代呢？所以今天几乎服务处都哭得稀里哗啦。那么我们呢，要怎么样对我们支持的、热爱的台湾的这些难过悲愤的同胞交代呢？我们要用我们的选票改写我们台湾的历史。那这个时代，这是黎明前的黑暗啊！如果我们台湾人再不去用我们的手、我们的努力、我们的选票改变这一切的话，我们还有未来吗？我们还有多少个前总统是这样跪爬着然后去在监狱里面，还有几个总统会这样被关下去呢？我真的不知道。台湾是倒退回到了蒋介石时代，甚至比解严前还要严重。来，徐律师。
吴策颖之心非人也。其实今天早上这一幕出来的时候，我是从头看到尾，其实也是红着眼眶含着泪水，我一直想说，佛家讲的说生老病死啊，爱别离万千回啊，阿公求不得，就烦恼自身，这叫八苦。看到阿扁现在所受的是几个苦，一个爱别离，你看一个亲爱的家人就这样子也是要离开。所以我的想说，以前人家常讲心有戚戚焉啊，连这一种同理心的感受都没有，这个是人吗？我们一直在想这个。那你想一想，宋楚瑜他第一时间讲了一句话，还真正做一个执政者应该要有的一个心情，叫做哀今勿喜啊。不管阿扁他是不是一个贪污犯或怎么样，很多地方要用同理心要去想，所以哀今勿喜就是要告诉你这些事。可是我们发现马英九没有这种心，到现在为止，我记得第一天我就讲，你站在一个总统的高度，我们前总统的家里有这种变故，你站在前总统的，你现在现任总统的立场，他有派人去质疑吗？照理讲你要亲自注意，纵然不能派去质疑，也要派人去质疑，甚至你要再送个花篮，这是一个人的基本礼节。难道仇恨把你作为一个总统应该有的礼节，你通通泯灭了良心，泯灭了国家应有的一个体制吗？都不见了吗？连个花篮都送不起吗？尤其我今天又听到邱毅讲说，老鸟玩不出新把戏，还要用这种来讽刺我们的前总统陈水扁，心里实在是有一种很难去理解他到底想些什么东西。古人说盖棺论定嘛，阿扁尚未盖棺，可是呢，你功过在论定的时候，你对他的功从来不给他带上一笔，只一直提你有过在哪里，那个过还是有争议的过。那在这里来讲，阿扁今天他把他在说十大里面大家最近讲的三样他特别提出来，包括101，包括高铁，包括雪山隧道。你看国家地理杂志向全世界推销这个雪山隧道，国民党多久无法完成，单单一个隧道无法突破，民进党突破了，这靠的是什么？靠的是一个意志力，阿扁用他的意志力把它完成了。所以他今天娓娓述来，有人在讲说讲这一段似乎好像在谈政治，但是我是觉得阿扁是在告诉我们什么叫功跟过，盖棺论定，我们必须要平衡是非啊！大家有用这个角度去看吗？所以有时候想一想阿扁讲的话，说你可以切割阿扁，但是你无法切割我执政八年来的这一些政绩，所以这一部分真的是让国人好好的去思考说他讲的是什么。那我又想到政治要追杀到这种程度吗？今天要不是我们这么久这么多天来一再的讲不应该用手铐，不应该用脚镣，请问你会就这样子放过陈水扁手铐拿掉脚镣 拿掉吗？我又听到今天吴敦义接受记者访问，对阿扁奔丧他讲了一句话，我觉得更不可思议。他说什么？我们老早就决定不上手铐不送脚镣吗？真的这样吗？你想一想当时北京怎么讲，全程不会拿掉，全程戒具不会松绑，戒具不会松绑，他讲得很清楚。哎，是一直到前天下午才变卦的哦。为什么？他发现民意在沸腾啊，因为这靠裸逃叫人挂手铐白卡了，你知道卡了上重的多重？你知道我跟大家讲20公斤啊，上轻的一副还有10公斤啊，你想看吗？啊，手又白掉的，安尼今天你靠路头讲用这个手铐、脚镣安尼咧绑的时候，你看民众的感想如何？国家的民主要为倒去？